才能和台湾谈统一，以及马英九在两岸关系所做努力，包括直航陆客到台湾观光、两岸交流频繁等等。但是大陆还是有几百颗飞弹瞄准台湾。为了台湾的利益，经济学人建议马英九和习近平会面。赵少康时间，吃喝玩乐骂，和我一起快意人生。我是赵少康，欢迎来到赵少康时间现场。台北股市现在下跌8.72点，昨天到最后台北股市呢小跌6.84点了，指数8850.18，那么现在跌10点了。美股昨天四大指数，费正半导体跌得比较重，跌了2.1个百分点。那么其他三大指数，道琼、纳斯达克、S&P 500都是小跌一点点。欧股呢，昨天涨跌互见，英国中跌0.75个百分点，法国跟德国小涨啊。日经现在涨98点，涨0.51个百分点，指数19210。黄金样是108.1啊，再跌就跌破1100了。欧元对美元，以欧元可以换1.088美元，欧元在低档。布兰特期货47.98，纽约轻原油45.41，杜拜一桶47.11美元，台股现在跌14点。天气好像热一点哈，昨天蛮热的了哈。那么现在的温度，台北28度啊，台北28度，高雄28度，台北跟高雄是一样的。台中、台南、宜兰、台东、金门都是26度，花莲25，澎湖27，马祖22度。那今天高温会到多高呢？低温都不会太低，都20几度，23、24哈。高温都是真的假的？北基会到33度，最热哈。其他地方都是32、31了哈。那东部地区是29、30，宜兰花莲29，台东30，外岛是21到30度，降雨几率都很低啊。在西岸呢，除了北基跟高屏大概最高10%以外呢，桃竹苗、中彰投、云嘉南是0，不会下雨。在东岸呢，宜兰40%，花莲30%，台东10%啊，外岛是0到20个百分点啊。所以今天上午宜兰县仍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要注意。宜兰最近常常下雨啊。另外呢，今天跟明天2天呢，礼拜5、礼拜6，台湾各地及澎湖、金门、马祖大都是多云到晴，白天气温偏高，所以要注意啊。另外，金门跟马祖呢，明天容易有局部影响能见度，要小心了。台北股市现在跌15点了，中广气象稿说秋老虎发威，各地高温上看30度哦，这个叫秋老虎了。秋天照理讲应该很凉快的，突然呢又很热了啊，这秋老回头给你热一下哈。那么宜兰清晨明显降雨哈，白天之后降雨会减少哈，白天各地都是温暖到偏热哈。那这个周末整体天气稳定，各地多云到晴，高温达30度以上，白天暖热，夜晚稍凉啊。空气品质今天竹苗地区 PSI 是不良，竹苗啊，新竹苗栗啊，其他地区呢跟外岛 PSI 是良好的普通，指标污染物是臭氧啊，不好的是臭氧啊。中部地区 PM2.5 指标是中到高等级，其他地区 PM2.5 指标是低到中等级，所以今天看起来，竹苗中部啊空气比较不好啊。台北股市现在下跌13.3点哈，所以小跌了哈，现在跌12点哈。那中广的新闻稿说，英国的媒体说马习会需提醒中国要与民进党交往。最近一期的《经济学人》说，马英九总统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新加坡会面是两岸1949年分治以来的重要进展。为什么说是66年呢？就是2015减掉1949了哈，所以是66年啊，60年没见面啊，就国民党到台湾66年啊。但是也潜藏风险啊。北京需要了解，追求两岸和平必须有民进党打交道了哈。
蔡英文昨天也说了哈，说他不排除啊，不过他有3个条件呢，有一个条件是比较难做到的哈。马英九跟习近平到底要谈什么了哈？经济学人说肯定马英九任内呼吁大陆停止威胁台湾，同时必须成为民主国家才能和台湾谈统一，以及马英九在两岸关系做的努力，包括直航、陆客到台湾观光、两岸交流频繁等，但是大陆仍有数百颗飞弹瞄准台湾哈。为了台湾的利益，经济学人建议马英九跟习近平会面时态度要坚决，这样有助于提高他在未来历史上的评价哈。那另外的中华新闻稿说，要不要邀马英九下礼拜到立法院报告呢？朝野党团各有不同啊。那么赖士葆是国民党的政策会执行长说呢，今天在野党团同意变更议程，最快下礼拜一就可以报告。要不要开放询答？王金平说哈，宪政体制呢，总统就是立法院的监督对象不是总统，立法院监督的是行政院，所以呢，对行政院长及各部会首长可以一问一答，可以质询答复，但是对总统不能用这样质询答复只能说说明了哈。那要不要一问一答现在国民党团的意思就是说统问统答了。统问统答是以前国民大会的对总统的情况，因为总统到国民大会有时候做报告了，然后呢事后国大代表就统问，比如5个人问完了，总统统一答复，5个人再问，再统一答复哈。那民进党柯建铭是批评说这个马习会以后才到立法院报告呢，表面尊重立院，其实找立院背书当垫脚石除非马愿意下招罪己，不然不会同意。什么意思？马英九说我错了事先我应该给你们报告，我才答应人家去否则的话呢我就不应该去等等，这要下招罪己，怎么可能呢？怎么可能事先跟你讲呢？这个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反正就是找茬了那台联的党团总召赖正昌说，坚决反对马总统到立法院国情报告为了凸显马习会黑箱决策，今天不排除瘫痪院会的议事抗议。民进党现在用的策略就是黑箱了你不告诉我，但是有些东西他这个前置作业他没有办法告诉你我们举最有名的例子就是当年尼克森到大陆跟毛泽东见面，是谁安排的？季辛吉安排的季辛吉到这个巴基斯坦的时候呢，假装肚子痛，人突然不见了，就溜到北京去安排这些事情。那你说，如果事先敲锣打鼓，很多事情就谈不成了。包括美国最近跟古巴建交，是靠教宗在中间穿梭，谈了好几个月。那这中间有没有敲锣打鼓说我们美国要跟古巴恢复建交呢？也没有。这一敲锣打鼓很多事做不成，很多事就是这样他必须要先部署啦、安排啦开始的时候呢，双方都有姿态嘛，然后你让还是我让你让什么我让什么，慢慢才成熟。那马习会这件事，我认为他们双方沟通很久，可是呢，谈成是最近才谈成这绝对不是说我已经谈好半年了，就不告诉你们，然后剩下3天突然杀出来突袭蔡英文说他们被突袭其实蔡英文绝对被突袭，我也觉得我被突袭大家都觉得被突袭，大家都临时知道的搞死我们了，真的就是简直是把大家搞得鸡飞狗跳的比如像今天我在 TVS 节目，我4点就要先卫星连线在厦门的唐树贝，他以前是大陆的这个海办的副主任吧，后来又当了大陆海协会的副董事长兼秘书长。要谈当年他们92香港会谈，然后晚上8点半我要连线这个邱进义，他在北京他本来下礼拜回来的，我说下礼拜等不及的，先用 TVS 的卫星直接请他进 TVS 在北京的办公室，就直接要跟他连线。这本来不会这个事情现在搞得鸡飞狗跳。明天晚上8点到10点，我要主持 TVS 的特别节目，黄念华在新加坡，他们派了一组人去，要跟他连线讨论等，这都临时多出来的。这不是突击吗？也是突击，我也被突击了。本来我今天晚上、明天晚上都排好行程了，忙得很那为此都要改事先谁知道？我问赖士葆，他也不知道。我想朱立伦搞我都不知道，朱立伦只知道马英九要去，都不知道那个细节为什么 ？APEC 去年11月在北京，马英九想去嘛，记得吗？去不了，所以他们之前谈一定是能不能在北京谈 APEC。那马英九一心一意就想到北京去，他其实不要到北京，他想参加 APEC，
就是 APEC 是个国际会议嘛，亚太经合会国际会议，他想去，你台湾就不会骂他嘛？我参加国际会议，我不是到北京去，老公又何尝不懂了，不跟你去嘛，对不对？你来了，你在北京这种国际场合，你来算什么呢？说不跟你来，所以就没成。但是你说中间有没有沟通见面，一定是有的。他们不是已经谈了2、3年了，那一定是争执在哪里？争执一定是怎么称呼嘛？哦，然后呢，在哪里嘛？这个是最重要的。至于谈什么，那都是其次的问题。名称、地点最重要。名称最早还可以说马英九是国民党主席，习近平是总书记，哦，共产党的头头，国民党的头头，两个党的头头见面。这个是另外一种方式。可是马英九去年129以后辞掉他的党主席了，他只有一个身份就是总统啊，你就不能叫他马前主席啊，这是什么话呢？哦，所以现在就变成说没有主席可以称呼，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就认为不会见？因为呢，你称呼都称呼不了了。结果没想到他们这次啊，我认为这次的促成是大陆促成，不是台湾促成，是大陆促成。那大陆让了很多步，哦，譬如说互相以先生称呼啊，就是大陆的让步。那为什么？因为他有急迫感，习近平有急迫感。习近平任期当然还很长，可是他有什么急迫感？马英九马上卸任了，蔡英文可能上来，蔡英文会怎样？会跟他见面吗？你想，如果不是马英九这次见了，蔡英文要跟习近平见面是非常困难。他有他的难处啊，民进党里面那种哇喊打喊杀一大堆啊，仇中反中恨中一堆嘛，他怎么见？哦，所以这是为什么习近平觉得不管以后的事不管了，二鸟在林不如一鸟在手了。马英九虽然卸任了，但是他还是中华民国总统，他就是嘛。哦，所以我认为大陆是有急迫感的。那至于说见面是不是对选举有什么影响，真的很难说。美国政府发言人也说了，他说对选举到底正面负面难说，是很难说。我认为马英九也没有考虑到选举，我不认为马英九有考虑选举结果怎样。哦，因为这个已经不是在他考虑范围之内了。那这次当然去新加坡，对马英九个人来讲是一件好事，历史上有定位了。66年第一个中华民国总统跟大陆的这个领导见面，历史上具有而且未来只会往前进，不会退后的，最多是停在这里。你要退后不容易。比如说什么叫停在这里？比如说两岸直航，不可能再改成在香港去转机了，就是直航。你说会不会再增加班次？不敢讲，大概就是这样，至少是这样。这就是我说维持到这样了。哦，大陆现在一年有400万观光客到台湾来，会不会增加不知道，但是至少大概也这样，不会再降低了。就一旦你达到某个程度，大概就停在那个地方，可能往前，也可能不动，但是要退后，